玩具店发现一个奇葩玩具，还是写的上辈子作恶多端，这辈子早起上班。小兰躺床上被一堆闹钟包围，起不来床，这不就是我吗？还有奇葩场景，老板都能迟到，为什么我不行？哈哈，公交站的场景积木，公交车一直不来，看小兰哭得太惨了，旁边的早餐摊都不香了。还有好玩的，接受意见，态度依旧，老板都生气了，小兰还在上班摸鱼，果然是摸鱼好青年。下面这个厉害，下班不嗨老年痴呆。小兰这家伙一下班马上就精神了，这么有意思的积木，必须买个回家玩玩啊！我感觉这个起床最像我，没拆封的玩具在下面，来一盒棉被太爱我系列，早晨的闹钟在亲我，设计师太有才了，句句都是经典啊！老板结账，拿着小兰到家啦！打开看看，是不是跟玩具店那个一样好玩？还行吧，都是小包零件，不过就是有点多呀！我天，这包零件多，一共5包，手残的我用了一天，啥时候能成为积木之王啊？打开，钱都出来吧！发现头了，哈哈，这俩人睡得鼻涕都冒泡了。零件颜色好多啊，竟然还有金色的，金光闪闪的太漂亮了。盒子里还有本说明书，看有多少页，还有贴纸，表情太搞笑了。早晨的闹钟在求我，上辈子作恶多端，这辈子早起上班，又为没有钱的生活叫醒，哈哈，太好玩了。哎，不过看着说明书有点笑不出来了，竟然有56步这么多。虽然我拼积木很菜，但我还是要挑战自己的软肋，加油！底座拼完了，一看就是卧室的木地板，花纹都是交错的。接下来就是床，还有各种闹钟了。小兰的床拼好了，一看小兰就是单身狗，睡这么小的床。特别细节的是，床头手机上的闹钟也响了，按在地板上就可以了。床的周边放上各种闹钟，第一个老式挂钟，旁边是衣服架，还挂着一条领带，果然是打工人。第3个零件看不出是个啥，然后又是一个大闹钟，指针竟然是小兰，两边还有透明件，画着声音图案。接下来是小闹钟，放在床尾，还画着小兰的脸。床尾还有一个发夜闹钟，长得很高和低啊。床头一个简单的数字闹钟，很神奇的是床柱上竟然也有闹钟。另一边还有一个红色闹钟，闹钟旁边是声音透明键，最后是一个床头柜，不止有闹钟，还有台灯也安上。被各种各样的闹钟包围，这张床还能睡觉吗？对了，上面还有地毯，4个零件拼起来的，最后粘上贴纸，还是星星图案的呢。有请主角闪亮登场，小兰的双腿竟然可以弯折的，设计的很精致嘛。安息吧，小兰，睡得好安详啊！还有小兰的好朋友 J 胖，床太小睡不开2个人啊，委屈你睡在床边吧，这下完美了。对了，还有标签，作者真是个人才呀，哪个都喜欢。不过最贴切的还是这个，早晨的闹钟在求我，看说明书是按在白色零件上的，哈，这下跟玩具店那个一模一样了。躺在床上的小兰和 J 胖被闹钟围殴的太惨了，这不错，玩具墙又多了新成员。